6月17日，许晴在社交平台曝光了一组新写真，并配文“交汇人生，入梦寻梦，故乡蓝和成都的故事将在明天发生”，预告了自己接下来的表演行程。照片中的许晴一身黑白条纹，充满夏日清爽感。有趣的是，这身衣服是许晴11年前的旧装，放到今天看，竟然也完全不过时。果然，时尚完成度还是要看人啊！而且许晴的皮肤和身材也都完全没变，身材管理一直很绝，完全看不出已经52岁了。而这件衣服也不是唯一一件有年代的，许晴话剧中的一身旗袍也是穿了9年之久，女神果然很念旧啊！